今天跟各位介绍我们暴风鸭和一般 3D 打印跟目前市面上正批量的暴风机产品有什么样的一个差异？对比过后，第一个是风量最强，第二个是吹距最远，第三个是寿命最长的一个吹风机、吹水机产品。我们目前这只暴风鸭已经是第3代了。那我跟各位讲一个开发时候的一个小故事。在2003年的时候，捷克的一位年轻的朋友，希望我们能够帮他开发遥控飞机的马达，来装入一个手持式的装置，做成一个吹雪机，也帮他做出了第1代的暴风机。最常看到 3D 打印出来的那一套，最早开发的就是我。OK， 欧洲的一位朋友，他看到了这个产品，那他也找上了我们，他知道是我们做的，那也给了我们委托，希望我们能够在这样子的一个产品的基础上，再做一点提升。好，需要做什么提升呢？第一个就是用遥控飞机做的一个吹风机，它有一个很明显的缺点，第一个是嚎叫声，它的声音是非常的大，其实一般的人用起来是很不舒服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是它在用起来的时候，电量消耗的非常的快，因为遥控飞机的目的是飞上天，快速的玩个2-3分钟就结束了。可是如果要把这套系统运用在这个手持式吹风机、吹水机上面，那代表它很快就会死翘翘，就会相当的短。OK， 这是第二个问题。另外第3个问题是，它吹风的距离其实非常的短。遥控飞机考虑到吹出来的克数是多少就 OK， 它不需要考虑到这个风能够吹得多远。但是手持式的一个吹风装置就必须要考虑到这一些问题。你想象一下，如果今天我们开出一支风力吹起来很强，但是风吹缺不远的产品的话，那你要把它当成是吹叶机、吹水机，甚至是有可能在工业的机台上面要做清洁，是不是就变得很不方便？你吹风的距离很短，就等于是扩散掉了，意义就不大。Okay， 所以。还有一个最重要的重点是，遥控飞机的马达非常的烫，那这一点也会缩短了这个马达的寿命，这也是我们解决的一个很重要的地方，解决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问题，就是发烫的问题。OK。这样。就是他可以工作的时间很长了，就是可以工作很长的时间。
只需要一块电池 ，OK， 而且吹到最后一刻的时候，都还能够保持相当高的一个效率。好，那今天就跟各位介绍这我们家暴风鸭和一般的暴风机，我们家打印出来的暴风机有什么差异啊？希望你能够喜欢我们的产品。我们会持续的努力开发更多的产品，谢谢支持，谢谢，再见，拜拜。